你的相机了吗？闪光灯要打下去哦。来喽！好紧张，好紧张，我也很紧张。没有，我在等你们相机准备好了没？好。好，后面看不到的可以往前哦。真的可以往前，没有关系。好，我要翻开喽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是我的，对不起。这是什么？好的。Plus， 其实开玩笑的，跟大家开个玩笑哈。其实新的产品在我的包包里面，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。哇哦！好，这个。没有哇哦的感觉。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新的产品啊，这个新的产品到底有多厉害？来，我们要从124年前开始说起啊。大家会不会以为这个相机是124年前就开始发明了？好，我们接下去看了就知道。这是什么？124年前发明了，全世界他发明了第一台的宾士，他发明了第一台汽车。那123年前呢，发明了第一台的留声机。那在53年前，这是什么？有了第一个人造卫星。那47年前，有了第一个录音带，大家开始使用，在家里就可以听到音乐。然后在41年前，来了这个叫做超音速协和客机，它飞行的速度比音速还来得快。所以今天我们要讲的，就是划时代的革命。那这台相机它到底厉害在哪里？为什么称作为划时代的革命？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它的名字 ，Sprocket Rocket。来，我们现在开始英文课，好不好？为什么叫做 Sprocket Rocket？Sprocket 什么意思？我们知道。Sprocket 就是齿孔的意思。Sprocket 就是齿孔的意思。那 Rocket 什么意思？火箭。它就是直接翻叫磁孔火箭，听起来有点蠢啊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它其实是源自于，你看，我 SP 不要看，它就叫 Rocket。这样记就好了 ，Sprocket Rocket。那为什么叫磁孔火箭？顾名思义，这台相机就是可以拍磁孔，就是可以拍磁孔的相机。但是各位一定会认为说，磁孔的相机有什么了不起？我们接下来看下去。这是它的底部，然后它里面它还附上了这个叫做类似栓子的东西。这个就是可以方便你去绑一些吊绳之类的，可以挂在你的脖子上。那因为它是全塑胶的相机，它不是太重，所以方便你随身携带。